并且能闻到浓浓的奶香味。哇，好香啊！这个小馒头真的是太香了。小馒头微微鼓起，用铲子摁压，立刻回糖，不塌陷，就已经熟啦。香喷喷的香煎小馒头就做好啦。刚出锅的时候，表皮非常的酥脆，还有浓浓的奶香味，里面非常的松软，像面包一样。添加了山药和红薯，也是非常的营养，可以给孩子当零食，也可以当饭吃。非常的蓬松鲜软，表皮还是脆脆的，非常的好吃。这款小馒头不用发面，做法也简单，大人和孩子都非常的适合。如果你喜欢也试试吧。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吧，谢谢您的支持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颖，今天我们用红薯来做好吃的。首先把清洗干净的红薯去皮，然后切成薄片，尽量切得薄一点，这样容易熟。去皮的红薯大概300克左右，切好之后装入盘中，放入锅中，大火蒸15分钟，蒸熟。再准备2个苹果，清洗干净，先切片，再切条，最后切成小碎丁，装入碗中备用。再准备40克白糖，倒入锅中，中小火翻炒，炒至白糖起大泡泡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再把切好的苹果也加进来翻炒，中小火炒干水分，大概需要5分钟左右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苹果有点透明状，并且金黄色，然后把它盛出来放凉备用。我们的红薯也已经蒸熟了，把它取出来，倒了一个大一点的碗中，然后取出擀面杖，把它压成红薯泥，像这样把红薯泥就可以了。放凉之后，再打入1个鸡蛋，加4克酵母粉，1勺白糖，搅拌均匀，搅拌至酵母粉溶解，再加入400克普通面粉，继续搅拌，搅拌成这种面形状，再加20克食用油，把它揉成面团，揉成一个软硬适中的面团，像这样就可以了，不用发面，直接煮成长条。再平均分割成10到12个小面团，再把每个小面团揉成圆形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再用手轻轻拍扁，然后取出擀面杖，再擀得稍微大一点，再加上1勺我们做好的苹果馅，然后装进虎口，把它包起来，也可以用包包子的方法把它包起来，封口处要捏紧，防止露馅，像这样就可以。然后表面抹点清水，再沾点黑白芝麻，这样更香。另一面也用同样的方法沾上黑白芝麻，再用手轻轻拍扁，用擀面杖再擀一下，让芝麻沾得更牢固些。这样我们的饼
花香。